I started in Nanyang Yuzhiyuan when I was 3 years old, and I spent 3 years in the kindergarten. And from there, quite naturally, I went on to the primary school and spent 6 years in the primary school. The primary school was co-ed then, it's co-ed still. At that time, it was part of the secondary school, so we called it Nanyang Nuzhong Fushu Xiaoxue. The facilities were very basic. The kindergarten was conducted in the school hall, Li Tang, big hall. We had no proper classroom, so in each corner of the hall, we had one of the classes slightly partitioned off. And in the middle of the hall, there was a big circle painted on the floor. And we sat around the circle for activities and games. We had a lot of fun. King's Road was quite a rural area. There were some kampongs outside. There were little shops along Bukit Timah Road. Sometimes we'd come out from the school and go and walk around the neighborhood and have fun, jalan-jalan. Just outside the school fence, there were some rubber plantations still there, and I think they were still being tapped in the days when we were in the school. So it was quite a different environment from what we know today. Today I go back to the school, the landscape has completely changed. All the old buildings are gone. Where the hill was now, you don't see the hill because it's been built and the buildings dominate. But of course, Singapore has progressed and the school has kept up. Nanyang 的宗旨是为国家社会培育品德高尚，饮水思源，学业优良，对社会有用的人才。教育的目的是为了让人的生活更有意义。你看到一个学生穿了那样的校服，你会有特别的亲切感。I just told you that, like the dog, the ghost on that. Oh! Good afternoon, boys. Good afternoon, teacher. By the way, can you tell me why are your shirts tucked out? Oh, sorry. Did you know that when you wear the school uniform, you must always tuck it in? And do you know when you wear the school uniform, you are representing the school? Regardless whether you're in school or outside of school, your shirts must always be tucked in. Do you understand me? Yes. Do you understand me? Yes. Move along. I told you so many times, right? I cannot be waiting here for so long or the other cars will honk. Okay lah. How's school today? Same, good. Any homework? Not really. Ma, why are we at GSO school? 不是跟你说了吗？今天要庆祝退休老师的八十大寿。Why didn't you send me home first? But you agreed to help. Well, I wasn't paying attention. Then you stay in the car. Can buy the things besides that, okay? But yeah, can you? Oh, yes. I can see a nice little wedding happening.
小芳. Oh, hi, Mom. Hey. Hey, where's 小杰? Oh. Hey, 你来啦！好啊！哎，见到你真好。哎，我带孩子来帮忙。哎，谢谢，小芳。哎，你好。哇，怎么样？自己一个人做的。早上学生有帮忙，还不错吧？漂亮，很好。哎，怎么只有你？弟弟呢？嗯，他看起来蛮兴奋。 你不是应该说华语的吗？我应该在家里。是吗？那你在这里做什么？哎呀，我妈妈逼我参加不懂什么老师的庆祝会了。是吗？就是咯，我已经跟朋友约上网玩游戏了，迟到是不对了。呀呀，有道理。哎，那你要去哪里？参加不懂什么老师的。 庆祝会，李老师来了。哎，李老师，哎，小芳来帮忙。小芳来帮忙，带来新例子。好久不见，你好。老师你好，哎呀，好久不见。哎呀，外面一个小男生是谁啊？哦，我看，我的儿子。哦，难怪跟你以前一样。哦，是啊。哎，老师，这是素慧的大女儿小芳，是不是和素慧长得很像？ 确实很像，是啊，一个像你，一个行为举止跟你以前一样，哦，是哦，<笑>跟弟弟一样，哪里一样？我记得当时的我那么的青春，时髦的眼镜，哎呀，还有飘逸的头发。 别臭美了，当时的头发这么短，怎么飘？而且我记得你当时戴的还是那个最土的那种大眼镜，哎，哎呦，哎，老师，您可记得当时的校庆歌舞剧吗？当然记得了，怎么忘得了？ 谢谢你陪我，别傻了，我当时陪你啊。多高手云集哦。嗯，是啊。 南洋女中，还真的是。
好多高手啊。丽文，你在跟谁说话？没有谁啦。因为这是好学校，是众所周知的一间能够真正的培育学生在道德方面，在学业方面，不是说每天都叫你读书读书读书啊。其实老师们其实他们也鼓励我们做多方面的尝试，因为他的活动多，种类多，所以变成机会也多。 Values, that's it. You know, the four words that they put in front of us, I just kind of had to memorize the words, right? I didn't really know what they meant. It wasn't until many years later when I had to be responsible for other people that it finally, you know, hit me in terms of, you know, helping me to understand why they were important and why they matter in particular when it comes to leadership. I hope that the children that graduates from our school will have, of course, everybody wish for academic excellence, but I think more importantly, they must develop the right values and the right character. They can achieve happiness in the whatever that they do. Yeah. 出去只会丢脸。不会，我觉得你太多心了。我的心跳得很快，肚子有点怪怪的。一定是你刚吃一些 BB。真的谢谢你来陪我。那我可以不陪你吗？当然不可以哦。其实你也应该去试一试啊。哎，不要了，我对这些没有兴趣了。真是高手如云啊！你们看，巨坊的珊珊。听说他上过电视台哦。我听说只是 Califan。哎呀，十分钟 Califan 开始了。那边那个合唱团两届团长白木。两届可能吗？有气就可以哦。哎，就是还可以唱到别人听不到的频率。哎，真的假的？哎，我也不知道，不过别人都这么说啊。你也是来试镜的吗？真是巧合，让我们在这个时间这个地点相遇。你们是谁？我叫陈丽文。哦，我是林思慧。你好，我是鲁佳琪，很高兴认识你们。第一位，我们有请鲁佳琪同学。是我发光发热的时候了。评委们好，大家好，我是2021班的鲁佳琪。请给我一分钟准备时间。谢谢你们的耐心等候。佳琪加油！这段就不要说了啦。哦，那为什么？因为他唱得不太好。You mean Andy T, the one that's a CEO, right? 哦、嗯，对啊。对他今天人呢？不会没来吧？他早就来了，可是又不知道跑到哪去了。哦、那后来呢？嗯。谢谢白木。谢谢大家。哎，下一位林素慧。大
家好，我是308班的林素慧。我今天要唱的歌就是《细水长流》，由我的好朋友陈立文来为我伴奏。将心愿透露，就在你生日的时候，我将小小口轻松最难忘记你的笑容，友情的溪水慢慢流，流进了你我的心中，曾在秋收边为你欢呼，你跌上我背负，夜里流星飞渡，想象着他日的路途，晚风听着我们壮志无数。感受到你传达的感情。后面那个弹琴的同学，做个自我介绍吧。我吗？我不是来试镜的。可是你刚才唱得很好，试试吧。没关系，试一试。来试试吧。欸，我听说演女侠的女主角是我们班的同学。真的吗？她漂亮吗？不清楚。她可能不是。大家好，我叫陈立文，我演的角色是将军。原来你就是将军啊！欸，第一幕就死了嘞。那不是更好吗？这样我就可以回去休息啦。她就是那个唱得不错的伴奏。哦，对，就是她，让人超级惊讶的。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明，我饰演书生，就是英雄救美人那一个。大家好，我是白母，演的是白太太。我是华乐团的指挥，我演的是五位刺客里的老大。我演的是宋建仁一，我演的是宋建仁二，我演的是店小二。大家好，我是林素慧，我演的是女侠。先兄红我白两相连，旁人唱戏我挨打，名士风流天风流啊，天下传。好一朵美丽的茉莉花，这里来节奏。芬芳，汝乃何人？竟敢对少爷不敬？这个方向还是错了，你应该是对少爷不敬。要把那个感情表达出来，来再试一遍。好一朵，好一朵美丽的茉莉花，好一朵美丽的茉莉花。四景序，泛爱众而亲仁，有余意，则学文。父母呼，应勿缓；父母立，行勿懒；父母教。善为，苟善为，父母命，行勿懒。
温则定，书必到。你们知道学校最后一座楼第四层的那间厕所吗？最后一个永远是锁住的。你们知道为什么吗？我妈妈是南中的校友，她告诉我无论多么紧急都绝对不会是那边的厕所。当时就有那么一个女孩接受了其他同学的挑战，只独自一个人去了那间厕所。她慢慢的走，慢慢的走，慢慢的走，走到了厕所门前，到了最后一个。推了推门，没推开，他又推了一次，啪！门开了，他走进去，才刚刚踏进去。同学们，现在已经是晚上8:30了，是时候收拾书包回家，和家人享受欢乐的时光。同时，你们也要体谅校工，他们也要下班锁门，赶紧回家吧。好一朵美丽的茉莉花。停。林淑慧，跟你讲过多少次了，唱歌要放感情，你才能抓住你的观众。再试一下。好一朵美丽的茉莉花。停，再试一次。好一朵美丽的茉莉花。再试一次。好一朵美丽的茉莉。再试一次。好一朵。再试一次。再试一次。好一朵。好一朵美丽的茉莉。再试一次。再试一次。老师，可以去休息一下吗？去休息一下吧。苏慧，加油！我觉得你做得很棒。谢谢。然后，如果你要的话，我可以跟你一起练习。下次吧。哦。好吧。林淑慧同学，你找我什么事呢？林老师，我觉得我不适合担任主角，我决定退出表演。不知道黄老师觉得，他觉得我不够好。他比较喜欢丽文同学。陈丽文同学，
而且大家也都说丽雯比我唱得好。你自己觉得呢？我觉得你们比我更适合。你有和丽雯同学谈过吗？好了啦，你快说。说什么？你每次请我吃 BB， 不都是有事要拜托？丽雯，你觉得我的角色好吗？女侠，当然好啊。那，你来演好吗？一包 BB 就要我帮你演了，我是认真的。可是我觉得我不要哎，丽雯你不可以不要。为什么不可以不要？林苏慧，你知道你是谁吗？你可是打败了合唱团两届团长，据说能唱得到人听不到的频率的白目，还有 SBC 后起之秀人称 Califair 公主的珊珊，成为女侠成为女主角的林苏慧。那你又知道我是谁吗？谁啊？我可是你的头号粉丝哎。你好恶心哦。苏慧啊，你就顺其自然吧。然后你那个还要吃吗？给你了。谢谢。奴婢不懂，还请少爷明示。你们的力量在哪里？给你们力量，给你们力量。哦，休息，你要休息，给你休息，休息，休息。茉莉花呀，茉莉花。轮到你唱了。哈？你要我表演那么多次，应该换到你了吧？我打死也不要。去吧。
好一朵美丽的茉莉花，芬芳美丽满枝桠，又香又白人人夸，让我来将你摘下送给别人家。茉莉花呀茉莉花，我跟他说啊，长痘痘的时候都没关系啊，他怎么长再丑也没关系，反正他是要演猴子吗？整个人生他都在玩。哎，他竟然生我气，你知道吗？没有看到陈立文在你后面啊。立文，我完全忍不住啊。据说了，是不是很帅？但我有个问题，这个胡子一直掉毛。好了，同学们拍照了。哦，等一下再跟我说。哦。OK， 好，三、二、一。I was the lead actress for Ma Lan Hua. I was playing the role of Da Lan. And at that time, there was an open casting call. So even though I was not from the theater club or the Chinese Drama Society, I was glad that I had that opportunity to audition for the role. 那音乐剧的创作呢，就是把各个表演艺术的团体结合起来，提供了一个另外一个机会是。我们怎么领导一个团队，学生这个团队能够在我们的策划下进行排练，然后呈现出一个结果出来。 For us, for many of us, it was a really a journey of discovery as we get to know more about ourselves, who we are and also who we can be. 哎，赶快去后台准备，快点来，快！那个帅哥有来，在哪里？在哪里？加油！你也是，我觉得观众一定爱死你，爱你死的时候才对。还在讲啊？再不归位，我心脏病爆发，死的是我。哎，你来，快点过来，快点过来，就是你。各位来宾。大家晚上好。南洋女中为了庆祝71周年校庆，以及筹募建校基金
并让同学们有机会参与表演艺术活动。今晚特由本校学生为大家呈现歌舞表演《兰蕙心》。事不宜迟，让我们揭开序幕，节目开始。为社稷，为百姓，为天下苍生，有刺客！啊！你当时真的很棒。那当然，光天化日，朗朗乾坤，竟然如此不法之徒，如胆何人，竟敢对少爷不敬。我从旁看着大家尽心尽力为着同一个目标而努力，所付出而得到的成果，哇，那份欣慰和成就感是无法言语的，但一切就在那一刻完全毁了。我想我的阿哥在山上，可像月亮天轻松，最难忘记你的笑容。年少时候，谁没有梦？无意之中，你将心愿透露。就在你生日的时候，我将小小口轻松，最难忘记你的笑容。友情的溪水慢慢流，流进了你我
Fantastic years, probably the best years of our lives for those of us who went through the 4 years together. People ask me which school I'm from. I say Nanyang, and I'm very proud to actually say that. 我们在南洋读书有一生的朋友，我们再回来校友会的时候，我们真的很珍惜这样的友情，然后我们大家为了母校而努力，就更加能够团结在一起。 本来是演古装戏的，不断的冒出了一首流行歌曲。流行歌？当时很流行。对吗？安迪奇！大家想我吗？我回来了！你们怎么没穿校服？穿校服是校庆的主题，今天是为老师庆祝生日。是啊，那我搞糊涂了。那把表演吧。哎，李老师，您当时的校服很不一样吧？不一样的，我的又厚又热。是吗？我还记得当我第一次穿上南洋校服的时候。 住了大景的，下午三点，知道酒店吗？阿珍哦，做妈姐妹派嘞，听阿好家伙，一个肥肥吼。早上啊，早上啊。真的，我们这些人太懒散了。太懒散了。太懒散了。哎，你见面一次，见面一次，一次，一次。 这电视机真好看嘞！哎呀，我山姑唔捌看过啦。下摆你过来看啦。有闲，你可以过来看咯。好啦好啦，感谢。袂啦。阿叔，食饱够啦。哦，等一下啦，买好了啦。不要紧，我直接到等。好。 感谢。阿南啊，回来倒下手啦。阿妹，你甲你朋友是做啥物？安怎一身穿到白白，敢若鬼安尼款？阿叔，毋是啦。啊，这是我人读册穿的。
我人是南苗女子中学的学生。查甫的学堂？我人的学堂无分查甫、查某，拢是会读册，报答社会。我人来这甘榜做先生，就是爱教查某读册、捌字。若是你的查某囝想读册，我嘛是会使教伊。阿南，好了啦，还一包。阿妹，读册是有女人做的代志啦。查某囡仔囝，上好是伫厝内做家庭的代志，学指甲、提衫，安尼看才使嫁好翁啦。阿南，好了哦，还一包。感谢。那是你改变你的想法，我能大礼拜嘛就知道。哦，好啦，感谢哈。哎，笑诶，现我人在做啥物？也不要他，今日白我家长不对，不是如何？那。查某囡仔最重要诶。就伫咧厝内做家务，生囝、娶囝，我就是讲咯。嗯，兰妈，嗯，查某囡仔就要晓穿衫、煮饭，才会嫁到好翁，知影无？但是阿公，嗯，若是我唔嫁人咧？讲什么鬼话啦你！啊，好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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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明天倒咖酒啦，带阿弟弟去睏。乖啦。阿花啊，你出来看啊！花啊，你赶紧出来！哎呦，什么大事啊，爸？今赶紧请师公来。啊，怎有你嘞？哎，我一个困醒就看到啦。你写什么？大家礼拜来。哎呦，哎，神明保庇，神明保庇，唔通过来发生大事啊！哎呦，神明我过来，这，哎呦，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哦，唔通过来发生大事啦！哎呦，这个老师。阿南啊，到啦，就是爱那款炒啦，慢慢炒。慢慢教，化搞烂，慢慢变色。阿南啊，未搞烂唔通未无色嘅，爱做就爱做好，无咧就卖做。你有听无？阿南啊，哎，去啦去啦，去看有人未搞烂无？人爱未搞烂，人爱未搞烂。都要用了，你慢慢让你来呀，真的呀，你慢慢让你来呀，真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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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呀，真
安怎你叫台南？阿公讲我的名会带豆豆孙。好，你家己试看卖。等下我人来写你的名。李代郎，花啊！啊！这字是你写的啊？我？嗯。无啦，是阿南写的啦，伊已经过了。阿南？南啊！嗯。起来。查某囡仔。阁有真多物件爱做，写什么字啦？唉，讲袂听。花啊，来！花啊，来！来啦！爸，什么代志啦？你要跟你查某囝无啦？看！来起、啊，好啊，来，坐这当。倒来，就是安款炒啦，慢慢炒，慢慢对下底搅起来，看伊倒来，慢慢变色啦。过无偌久，我就会使买一顶独车，迄时阵就会较方便咯。大头就叫狗辣，狗辣，好不？狗辣，狗辣，嗯。来，你家己试一下。搞辣一包，是无？是。阿南，安怎今日无来读册？阿母爱我斗脚手。
李叔，你会晓收花未？我的三个人去读书。你有女儿？我会想办法。读的是这阵啊，以后呢？你有想到后来啊无？我妈阿娘大汉了，教我首先背教咱。背教咱无好啊。袂搞啦，嘛是正当的做生意。我会记啊。我出来未到来的时阵，无落十八岁，到来安怎擦，我嘛未晓，毋是擦甲伤烂，就是擦甲臭干啦。但是无办法啊，要趁钱。我就拿擦，拿欧咯。逐日七早八早就起来，去巴萨背狗力，日头落山，甲转厝，你会记无？我死了阿娘，无你休息十日，就开工咯。韩哥，我无做了咧。是阿弟，如今惨，孤立尔，就去做工了。我即阵有才调，我定囡仔会袂来，我莫因人教我受伤。阿南，阿弟困了袂？有长衫捡来，上唔顶个一领。看到不？
小先生的制度是陶行知，中国有一个在南京有一个教育家陶行知，是他提倡的，所以他要在学校里面，在小学读书的这些学生或者中学读书的学生，年龄不是很大，大概十几岁了，回去教他们自己的父母亲认识字，所以学校从校长教师就鼓励这些学生，你们回家去就等于帮助新加坡人一件事情，教导这些自己的家长不认识字的文盲的家长姐姐哥哥认识字就好了，所以这个小先生字就这样来的。我高中高师毕业之后，我要求父母亲给我读大学，我父母亲不肯，你孩子要读这样多书做什么？我的亲戚长辈有时候讲我爸爸，女孩子给他读这样多书做什么，将来要嫁人的，但是我爸爸不管，我爸爸希望我读多一点书，将来帮忙栽培我的弟弟妹妹。辛苦供我读书，最后我成为教师。我饿了，我们就开始吃吧。就是我们两个穿校服来，就是说嘛，你没有收到通知吗？没有，我因为就是穿校服来嘛。听说你结婚了是吗？对呀，跟那个跳高的男生是吧？对对对，可是他现在已经跳得没那么高了。当然，我第一次听到我们的校友，一直还去探望退休的老师，我是真的又感动，也觉得有些惊讶。本来我们就非常强调饮水思源嘛，那么尤其在学生时代，老师们对孩子们的影响那么大，那么老师退休了，他永远都是我们的老师，对吗？这些老师他们在学校都服务了很多年教导学生，所以我们想说作为学生的我们可以去探访他们的话，跟他们谈谈天，他们应该会很开心。下一个什么校友会我们再聚一聚了，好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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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要保持了南洋的观念啊，跟那个价值永远要存在。行礼，谢谢礼。
children that graduates from Nanyang will always come back to the school and 回馈给学校。承传这个传统，在培养出越来越多更好、更杰出的下一代。That it would also be flexible enough to mold itself and mold its students to be prepared for how the world is going to develop, how it's going to change. 睿智人心，造福人群，服务社会的人吧。我们是 Vamos， 就是我们非常喜欢讲这个词，就是 Vamos being a respected member of society。孩子能够独立思考，不怕艰难，真的不怕失败，因为以后的生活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工作环境，我们都不知道。那最重要的是那种不怕失败的那种精神，要一直是勇敢去尝试，就从这个就是这种信念开始吧。之中，你将心愿透露。就在你生日的时候，我将小小口轻松最难忘记你的笑容。有情的溪水慢慢流，流进了你我的心中。曾在手上边为你欢呼，你跌上我背负。夜里流星飞。眼睛我说朋友，霓虹纵然在烧着我们的不日的方向，成败不论切莫将昔日遗忘。人生的际遇千百种，但有知心常相中人缘。
后。